王小五也是摊上大事了，他直接把哥哥姐姐的海盗船压坏了，这下估计是要赔辆车给可可爱爱才能解决了。最近小五和妈妈搬了新家，就是之前可可爱爱的院子。这个院子算是虫洞的祖传幼儿园了，之前很多熊猫宝宝都住过这个院子。这娘俩搬来了新家，竟没有丝毫的不习惯，而是直接就玩疯了。小五和妈妈昨天在海盗船上打闹，不小心把扶手的侧支撑打断了一个，母子俩还相互拉扯，像是在推卸责任。今天小五又一个泰山压顶，直接把海盗船的扶手彻底干报废了。小五还抱起来看了看，估计还想自己维修一下，发现自己修不了，还想直接带走消灭证据。这2天小五和妈妈把院子里的玩具几乎已经玩了一个遍，这大骆驼母子俩都齐了，还有这个吊桥，母子俩也在上面大战了300回合，小五的头套都快被妈妈扯掉了。还有这个小餐桌，小五和妈妈也用得很好，一熊坐一边，小五坐的甚至比妈妈还要端正，这乖巧的模样妥妥的就像是个小大人。这个编织蛋壳吊床，小五玩的也特别的溜，一条腿撑着地使劲蹬，先让吊床旋转起来，然后自己再爬上去。看这吊床旋转的速度，真的很怕小五把自己给转晕了。他玩过之后就登顶，使劲咬住吊着吊床的麻绳。小五这架势是打算把哥哥姐姐院子里的玩具都给拆了呀。不得不说，小五的臂力是真的很强，可以挂在吊桥上做引体向上，经常被妈妈训练的好处，这不一下子就体现出来了。小五还在非常短的时间内就征服了这个胎妃，在上面玩的那是不亦乐乎。莽家剧场换场弹不断更，只要有这母子俩在的地方，都是满满的欢乐。这笑容别致的小熊，就是飞云同父同母的亲哥哥奥运。因为他出生在2008年8月8日，恰逢北京奥运会开幕仪式，有着非凡的纪念意义，所以就取名奥运。奥运如今生活在神农架关门山景区，这里简直可以说是大自然的天然氧吧。奥运的院子就在山脚下，真的又大又漂亮，一眼望去满眼都是绿色，简直是视觉上的享受。而且奥运院子里还有一个超大的活水泳池，这样豪华的配置，可以想象大熊猫生活在这里会有多快乐。如今的奥运已经16岁了，看起来依旧白白胖胖奶乎乎的，足以见得奥运身心健康，被照顾得很好。因为有这么大的院子需要奥运管理，奥运园长每天可忙了，给小树修剪树枝这种事都是他亲力亲为。他还特别喜欢和饲养员互动，扒着围墙伸着小手，还想和饲养员击掌。奥运的隔壁住的是他的心上熊运运，运运是北洞影后徐萌萌的亲妹妹，也就是萌兰的亲小姨。2小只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可以说是青梅竹马。奥运与爸爸卢卢的暴脾气不同，他的性格非常的温顺，平时就连运运都打不过，还曾被运运一巴掌扇下木架。虽然运运偶尔会凶他，奥运还是喜欢的不得了，即便是隔着围墙也要追着运运跑。但运运多数时间都是对奥运的爱是已读不回的状态。然而就是这么好的地方，因为园方不怎么宣传，就连很多湖北本地人都不知道。如果偶尔想放空一下，神农架这个天然氧吧绝对值得一去。会有飞云这么好看的小熊啊，银杏儿微笑唇，不管是看正脸还是看侧脸，都是无可挑剔的完美小熊。果然熊猫界的刘亦菲真的不是白叫的。飞云不仅长得好看，平时她不管干什么也都是温温柔柔的，就连去拿小黄鸭上的窝头也是轻轻的，这优雅的动作仿佛她是翘着兰花指把窝头取下来的。飞云对待她的阿贝贝更是极尽温柔，她每年假孕的表现好像比其他小熊都更严重些，所以经常可以看到他把他的阿贝贝抱在怀里舔舐，一边舔还一边慈母般的微笑，就连睡觉的时候也要把他抱在怀里，甚至在睡梦中也不忘用手轻轻地拍他的阿贝贝，这模样像极了哄孩子睡觉的母亲。他简直是把他的阿贝贝当做自己的孩子一样对待。飞云每次上班的时候都会把他们带出来和他一起出外场，有时候他感觉自己叼得不够稳，还会停下来轻轻地做调整，生怕自己的娃掉下来摔着。看得出飞云真的很想做妈妈，她也一定能做一个温柔的好妈妈。但是飞云的亲戚太多了，当年如果能和金虎一起去印尼，那便是他唯一的机会了。飞云现在有4个阿贝贝，有时候饲养员会都给他带出来，飞云怀里抱着一个，还不忘时不时的回头看另外3个，看得出他为了这几个娃也是操碎了心。然而同样的玩具，妙音玩起来的画风就截然不同了。妙姐的阿贝贝不是在天上飞，就是在和他一起练习无敌风火轮。这个米妮的待遇也好不到哪去，妙姐表示只有强者才配做我的孩子，而隔壁的大虎子总爱搞破坏，3两下就把玩偶娃娃给咬烂了，所以他现在基本不配拥有这类的阿贝贝。有了对比之后，就更能凸显出飞云的温柔了，因为飞云真的太美太甜了，大家看到飞云就会秒变夹子音，就连朝夕相处的饲养员也不例外。看一下飞云要是回家了，这么些人在欢迎他，你看，哎呀，飞云带你亲的来。
哎呀，漂亮的，哎呀，这漂亮的这个小胖妞儿。更重要的是，飞云有的不只是美貌，她的智商也很高。饲养员把笋笋给她放到了滑梯的中间，飞云趴在上面尝试了一下也够不到，于是他便拿起手边的抱枕，精准地扔向滑梯上的笋笋。就这样，笋笋和抱枕一起滑落了。只能说美貌其实是飞云最不值得一提的优点了。要睡醒，媚珠又出息了。不到半岁的小家伙竟然登顶了5米左右的大树，媚珠到底还要带给大家多少惊喜？只见他坐在树杈上享受着自由的风，这一幕让人瞬间梦回四海。就在昨天，天气很好，风和日丽的，出来放风的媚珠3、2下就爬上了大树，而且别的小熊爬树一般都是妈妈教的，媚珠还是自学成才。原以为她会趴在这个粗粗的树杈上睡觉，因为这里有妈妈的味道。萌萌平时就是睡在这里，结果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她竟然不甘心于此，稍作休息就登顶了大树，这让树下的大梁又惊又喜，毕竟这是其他小熊基本没有爬到过的位置。大梁还即兴创作了一首打油诗，远看一只熊猫，近看还是只熊猫。反正都是熊猫啊，反正都是只熊猫。虽然这诗做的确实不怎么样，但媚珠这孩子是真的强。小五看了表示很不服气，谁半岁的时候还没登顶过大树呢？只是我的树不太争气而已。然而看着媚珠爬上去容易，让她自己下来可就难了。无论怎么哄，媚珠压根理都不理。最后还是大梁爬上树，站在树杈上抱她下来的。抱下来的过程也不轻松，媚珠一直在反抗。青姐担心媚珠会掉下来，就本能的张开双手，随时准备去接媚珠。经过一番努力，在大梁和香香姐的接力下，才算把媚珠给弄下来。这也算是大梁出差回来后的第一天，媚珠送给外公的一份大礼。大梁出差1周回来，最想做的事估计就是抱抱媚珠，于是他就把媚珠骗了出来。美女，走，出差完了，快点，跑跑地，跑跑地。刚才明明说的是要带媚珠出去玩，结果把媚珠骗出来就抱个不停，难怪媚珠会咬他。网友的神评论更搞笑，说大梁是媚珠的磨牙棒，毕竟媚珠真的很喜欢咬他。但该说不说，大梁真的把媚珠当孩子一样对待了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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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咕咕咕咕咕咕。此刻大梁应该是全网粉丝最羡慕的男人了，只是大梁你再这样下去，又要被青姐点名批评了。全网都在等的媚珠卡珠事件终于来了。随着媚珠的长大，这个外卖窗口相对于她来说显得越来越小了。就在昨天，媚珠再次翻窗越狱时就卡在了窗口，现在媚珠的头还伸得出去，但是因为翻窗时前肢要用力，肩膀是打开的状态，她是卡在了肩膀的位置。但如果不是饲养员过来关上了窗口，以媚珠的聪明劲儿，摸索一会还能翻出去也不是没有可能的。其实在前2天，媚珠就出现了卡住的迹象，上次卡的是屁股。只见媚珠半挂在窗口上，任凭她的小脚丫怎么扑腾都无济于事。虽然媚珠对于这件事充满疑惑，但全网的叔叔姨姨们都乐坏了，毕竟他们在媚珠翻窗越狱的第1天就开始等媚珠卡住的时刻，也就不到3个月的时间。媚珠从踮着脚尖才能趴在窗口上，到现在已经比窗口还要高出1个头尖了，不得不感叹媚珠的成长速度。但媚珠似乎也意识到了这一点，在前段时间，她从翻窗越狱出去后的第1件事就是站起来啃窗口的边缘。看样子他是想把窗口扩大一些，而且上面已经有很多被他啃咬的痕迹，但他的小奶牙怎么可能啃得动？媚珠最后也只好无奈放弃了。后来他就学会了新的越狱方式，那就是开门从员工通道溜出去。媚珠真的特别的聪明，她小年纪竟然就有模有样的学会了开门，以后饲养员都要防着媚珠了。不知道媚珠在长大些会不会学会开锁呢？